他都给你了。对。那你要给谁？给我的老婆。给你的老婆。谁是你老婆？是谁答应你做他老婆？给我的亲爱的蔡宇杰。哦，情人节520有送花哦。520快乐。送。好呀。哎呦。小玉，小玉，你明天可以来上班了。好，这样比较热闹。有无限的，有无限的，有无限的。请我。好。你讲啊，你想讲什么？情人节快乐。情人节快乐。是今天。今天是520。520。刚好，就是这个节日，我觉得蛮我们。在一起一半年的时间嘛，然后我想说上次有送你一束花，哦，然后那时候就觉得说感觉配三根橘子临时做的心意我觉得不太够，这次我想跟你说我真的真心永远想爱你一辈子。好，那就把花递给他，接下来献花给他，上次他献花又献过。然后呢，还有一个时候很重要，来了，你可以跪了。大声一点。好，请楼上给我一点时间，需要点时间。亲爱的允杰 ，Hello， 你麦克风为什么没声音？没事，不要关麦克风。没有。亲爱的允杰，在10月23号第一次遇见你的时候，我们都没有想到，在这么快的时间内，我们会从男女朋友关系到今天。我跪在这里说我爱你，我会爱你，然后我要爱你，而且是一辈子。在这段时间里，谢谢你包容我。我知道我这天真，有时候的天真可能让你觉得我应该要更务实，有时候让你也不解，甚至为了这些事情而吵架。但是我要让你知道，我要扛起全部的责任。我想给你更好的未来。如果你相信我的话，请听我第二段话。我喜欢你的单纯和善良。我觉得这世界上最珍贵的东西就是它。时间短暂，我不想浪费时间在不开心、没有意义的事情上面。我只想跟你简简单单的过下辈子。让我好好照顾下一代三只猫，好吗？去环游世界或做自己喜欢的事情，是的确是一个很美好的事情。但没有了你，这便毫无意义。这段缘分我珍惜在眼前，未来我也想牵着你的手一直走下去。而未来我也想要有个家，一个温暖的家。只要我们相信，一切都有可能。所以我想在这里带着大家的祝福，在这里跟你说，日子并不容易，生活可能每天都很难。我们每天都必须处理这些事情，但是我想要每天的这样做，是因为我想要你，我想要你的所有一切，永远每一天就你和我。允杰，我爱你，你愿意嫁给我？过去，没有人那么想急着戴戒指，不要那么主动，好不好？等一下，我往那边。哭得漂亮一点。哎呦，你们怎么都来了？你还没答应他？他答应他，再问一次啊！再问一次！亲爱的允杰，再问一次！亲爱的允杰，我爱你，你愿意嫁给我吗？其实他从小跪到大无所谓，再跪40分钟也没关系。你为什么想娶我？我是讲他，不好意思。这边大概有1000多个字。
我脾气很好，他没钱。再说一次，亲爱的蔡允杰，我爱你，一辈子爱你，不会背叛我，不会背叛你，你愿嫁给我？他背叛你了，他现在飞在地上。干嘛啦？我愿意。那爸爸戴上戒指，来，我们帮他送一下花。哈哈哈哈哈！等一下就好。哪一只手？马上就结束了。左手，对。无名指吗？那你要跪着吧。快点，记得开。来，那个头稍微走过来一下。他过来坐在地上干嘛？那个谁，下一次。这个味道。我也是这边。哦。来这里。我们没有打算要让你擦眼泪。好烦哦！怎么办？要补妆啊？哎，再一个，视线这里哦，这里。好。你看，连你们家的狗都开心的四脚朝天了。可以，是很想入境，对不对？要结束了，那叫什么上课呢？快结束了啦！好了，知道吗 ？OK。Yeah. 好，那我们来做电子媒体的联访。然后放在小后面，试一下声音。一二三，可以吗？可以。嗯。好，再见。讲一下心情啊。心情，我真的没想到我会哭，然后而且没想到有就是平常我们常。合作的公益的，然后我的好朋友们也会来，谢谢你们。哎呀，一定要来见证你这个。对啊，而且他们都没有讲，怎么会有不来的？谁要跟你讲啊？我也不知道。你知道我们偷偷用了个群组吗？真的。嗯，就是我也不知道，就是太意外了。然后，就这样。啊，不知道，我今天头脑很空，你们帮我讲电话了。他现在心情还很乱呢。对啦，事情发生得太突然了。这个东西也没办法练习吗？对。但是他刚刚讲了十分钟，结果你问他，你为什么？对，我们大家傻眼。你为什么喜欢我？娶我？不相信有人会娶我。喂。我们也不是很相信。我也不相信。半年前我也没有很相信啊。亲眼目睹。真的。很感动啊！对啊，因为见证他们在一起到现在，就也真的很感人。嗯。那跟男友本来是因为做公益的关系才变得越来越熟嘛，然后就今天求婚也是一场公益。我建议就是我身边好像我的右边全部都是单身，常做公益的哦，没有要建议我们常做常做公益哦，没有，我全部全场都是单身，所以好像大家可以跟我一起做公益就可以找到爱。对，那早爷 MV 里面演神父嘛，然后都帮人家证婚呐。嗯，那今天看到这样子，有没有什么要说的？恭喜你们结为夫妻。先恭喜，有那么多人对给你祝福。嗯，而且今天来的都是我那种心里就是觉得，哦天啊，你们来了，那个感觉，对。我不知道，我今天头脑很空，算了，你们问别人。没有，我觉得不止今天啦，没关系。常常吧，接下来会很开心，正常发挥。对，是好事啊，对啊。那你们两个亲一个怎么样？亲一个啦，对啊，帮你拿，亲一个，来，怎么啦？一个而已嘛。口罩拿掉。但是现在疫情可以亲，不会被老乡的骂。你们都结婚了，你们两个亲有什么关系？都要结婚了，你们亲他听不到。不然你们要先快筛才亲吗？然后
然后再快闪。我们昨天有塞，我们昨天有塞。会比较吵一点。所以就好。哇！大哥没拍到，要久一点，我们要倒数。大哥没拍到，左边要一边啊，右边还要。边中间，哎，左边、中间、右边。年轻一个，亲下去。来左边。右边，右边，很棒，很棒，专业，专业，专业。中间，又来一次。有啊，应该有拍到啦。小优是看到好姐妹这样子，对啊，心情。我刚刚真的在旁边大哭哎，因为其实就是真的，你哭在眼睫毛掉下来。没有，因为我在录影，然后一直陪他在讲话，已经有点远了。然后小优一直有一个女生在旁边。小姐，你可以安静点。那你们都没哭是怎么样？你们都没哭？我们有啊，我们有。有啦，他们有泛泪啦。我会哭是因为我其实真的就是认识他以来，他其实都遇到一些不太好的事情，然后呢，就常常就是说啊，我好衰哦，怎么样的。可是我觉得他今天遇到福彦是他人生最幸运，也是福彦最幸运的事。对，就是好，你这样我跟你讲啊，记者都拍到，你真的要好好对他哦。真的。没有了，这个我绝对相信啊。小杰，你要好好对福彦。真的，脾气要好一点。小我吗？啊、好了，你看小我两岁的小杰都要嫁出去了，欢迎来打电话，扫QR code， 扫QR code。对，希望今年会遇到啦。就多做公益，多出来跟大家互动。对对对，啊，你讲别人哈。哦，没有，我最好的公益就是我都把自己关在家里。也好了，也造成功。可以可以。今天我也要恭喜我自己之外，我也要恭喜慧茹。对。恭喜恭喜！我不止我哭成这样，那天你也自己也哭得这样，一把眼泪一把鼻涕。真的，对。他本来已经哭到眼泪快停了，刚好镜头一拍，想说怎么办？专业的演员，礼拜六要帮小杰求婚了。太害怕求婚这件事，小优很紧张。小优前一天还跟我说完了，不知道明天会不会怎么办。对，如果不答应的话，我们怎么办？对，我还尴尬，我还跟他们讨论说怎么办。如果不答应的话，我们就直接出去，不要进来。对，我还找 Vivi， 就是我们民间有人有带花，就想说万一真的失败了 ，Vivi 也去献花，这样他个人献花。还比较不会那么轻，改成用粉丝献花的方式。我刚刚本来想说不答应，可是这样好像对未来的，如果对未来公公婆婆看到会不会不太开心？所以我想说，不然先答应好。喂，先去先不用。对对啊，我们是怕你太急啊。哎，我愿意，我给主办单。对对对对，好想还要想一下啦，对对对。想够久吗？还是可以。有，你刚刚有做的时间够久了，够久了。那还有好姐妹想要讲话吗？都来了就讲。对啊，就觉得真的很感动啦。然后好在他那一天就是跟我们去露营的时候开车没有掉到海里。因为小杰开车超可怕，哇，他技术真的是。重点是你们两个都没有关心我。然后就回来说，哦，那你下来回来就特别你没事了。那你早餐要吃什么？很好笑。哎嘿。就是认识小杰也一段时间，他的个性真的就是单纯，然后傻白甜。那看到一路上就是跌跌撞撞，现在遇到一个真的对的人，替他非常的开心。然后也在这边也要恭喜小杰跟福彦，对不对？福彦，真的是他们俩在一起，我比较担心的是小杰啦，不要太常欺负人家。对，恭喜。丽亚，丽亚，玛丽亚，说是小杰的心灵导师。对，其实有不通的事情，真的，我常常打给小杰都不通，都是在打给他封锁你了，他封锁我了，是不是？他有投诉、客诉过男朋友几次啊？哎，你要不要问我？他称赞过我比较好数。其实我认识小杰也是一段时间了，然后就是。
我们因为我们都是小杰的朋友，对，然后所以我们一定单方面就会觉得好像那个府彦比较傻，比较没有像其他男生那么机灵。可是我觉得一个男生他愿意花这么多时间陪着小杰，就是他最难能可贵的地方。对，然后两个人在一起都是互相磨合，然后我觉得都可以走到今天。虽然说我们觉得他们不是爱情长跑，可是爱情来的时候你就是要去相信他，接受他这样。然后我是希望你们两个就可以好好的珍惜彼此，好好对待。真的府彦你要好好对他，不然他就会打给我们。你知道我们都是抱持着感谢的心。真的，对对对，谢谢。对对对，交棒的时间交给你了。对对对，交给你了。好，那 Vivi 你要来，我们的民间友人，他的好朋友，民间友人，就从一开始看他到现在，其实他在感情路上也都跌跌撞撞，对，然后看他每次看到他受伤，其实也都蛮心疼他的，但今天看到他终于有情人终成眷属，真的，对，很替他开心，希望就祝他幸福了，谢谢。好友玩了，还有同恩，来，这是我们的好朋友，就是看到他们这样很开心，然后刚才其实我在旁边好鸡皮疙瘩。我们其实真的认识他，不小优是见证人，但是他是缘由人，所以我们两个算媒人啦。对，其实是因为他的朋友的生日。对，没错，结果他竟然比我早。很开心啦，很祝福，真的要幸福一辈子。谢谢，等你们哦，下次就有我希望可以感染你们的幸福。对啊，我这边也是我的好朋友，我的好朋友刚讲完公益都还没讲发生的事情。我想听听，等一下一定要听听看艾莉丝老师用星座用老师的角度去想讲这件事情。对，我也想听。老师，你先讲，给他星辉先来来。很棒啊，很棒，还是用一首歌 ，OK 啊，来表达，就是想听歌，就是这样子啊，我觉得很好啊，然后。谢谢，我没有那么感性啦，就是因为之后才是你们最辛苦的开始，我只能这样子说了，我不会很浪漫的跟你说哇，你找到一个好男人或什么什么，真的很不浪漫。没有，我很现实的，因为之后才是你们真正的考验。那不管怎么样，你遇到任何困难，我相信你的朋友，还有你的老师或同学们，一定都会站在你身边守护你。对，我就是希望就是你们就要一起共同成长啦，我觉得这是你们往后最大的一个课题，就加油。老师来了，好，老师来了，好了。对，通常都是很多人都很喜欢问我，老师那个天秤座跟摩羯座到底适不适合？对，那我会看场合讲话，像今天这种场合，我就会说十二星座里面最适合、最合适、最舒配、最天长地久就是天秤座跟摩羯座。那认真的呢？对，把自己扎牌，招牌都快扎了。对，那其实说真的，十二星座没有百分之百完全契合，每一对恋侣都一样，真的还是走到刚刚所有的姐妹说的，还是相处磨合。对的，要知道彼此的各自的这些需求，用对方的需求去爱对方，而不是用自己的想法立场去爱对方。那这真的需要长时间的相处。对，那我觉得这么细心，然后真的嘴巴没有办法很甜，也不烂漫的摩羯男，对，然后遇到我们小杰，其实他一直都在包容整个世间，那也遇到形形色色的众生，对，然后自己也真的伤得很辛苦，遍体鳞伤，很开心康妹终于找到真爱。所以辛苦了，然后要好好对待我们的女神小杰，祝你们都非常的幸福，然后呢就是赶快看到你们的这个很幸福的画面啊，等到疫情过后，相信应该很快我们就可以一起见证祝福。海盐过来人的劝勉，不是，我刚刚在旁边看，然后一直这样子，这样子，人家以为我在哭。还没醒啦，还没醒。眼油吗？你拿一个，还没睡醒。眼屎。没有啦，其实是很感动的啦。对，感动。因为
其实也看他们一段时间了，也相处一段时间了。那福彦，你真的很棒。对，其实大家互相包容啊，真的也是这样子。对，因为感情本来就是个性上的磨合嘛，因为毕竟两个都生长在不同的家庭，然后很多性格一定会很多看不惯的。那既然都答应结婚了，那一定是有心理准备了啦。对啊，这是过来人，过来人。你要他说没有是不是？啊，这样这样这样，恭喜，幸福，恭喜。希望因为小杰是属于比较会付出的人，那希望他就是可以让福彦可以一直疼他，然后宠他，他永远当个小公主，不会让他那么累。小公举，小公举，小公举，他祝他幸福，很替你开心，好幸福哦，要幸福。今天毕竟还是高密活动，小杰收尾。好，我收尾啊。我觉得就像不管是从去年年底开始发生很多不可思议的事情，就是演唱会啊，然后可能旅游节代言巴拉巴拉，这一切对我来讲不可思议的开端其实都是开始做公益。所以我觉得大家无论是出钱出力或是出一份希望，我都希望大家在疫情的期间除了保护好自己，也能够给大家给社会一个希望，甚至于你不用一定要去做什么事情，在身边如果看到有人需要帮忙做一下，其实你的我觉得那就是一个福报嘛，福报就会往自己身上产生。所以而且我觉得这个见证是非常的大的，其实像我们这边其实大家都有好的发展，然后就像慧茹她平常就是热心于对大家都很好，所以她就得到了她应该有的头，就是金曲的那个。对，所以我觉得大家就是尽量关心身边的人，用自己的一点点能力都没有关系。对，谢谢。的好朋友，出钱又出力的草爷，欢迎他。草爷，草爷先脱口罩拍个照。对，左边戴一下口罩。好，来看这里。我们今天总共会有两趴拍照的时间，那这个是第一趴而已，然后第二趴呢会有很惊喜的事件会发生。好，小游，我们第二趴会有很惊喜的事件，然后我们这是第一趴的拍照。好，因为那我们请草爷先帮我们戴回口罩。往你右边，好。太多，退一小步，后退一小步，好，退后一小步，好，哇，新会的新造型其实蛮好看的，头发染得蓝蓝的，来冬天，好，怎么太多了。来，OK 吗？好，好，接着第三位，今天好像是来喝喜酒的，哎，小优，嗨，大家好，小优今天没带男伴啊？哦，没有男伴啊，前面很多，来，开过来，好，那我们视线稍微就是每一个摄影大哥都照顾到。谢谢，下一位是我们的比熊陈佑珍。好，然后比熊一样也是视线照顾到每一位摄影记者大哥们。看着太多了，差太多了。对啊，对了，哎呀，那干脆就里面不要，就留外面那一间就好了。
好不好？视线中间哦，这么刺激。右边，右边。好，照顾到每一位大哥们。来这里。好，好的。接下来就是准备要介绍下一位。OK。是我们的陆子璇，子璇。啊，子璇只有一个要求，不能讲话。对，他走过来说：“不要叫我讲话。”拍照而已啦，没有要讲话。好，来左边一点。OK， 好。好。来看中间。OK 吗？啊，不是不是，还没。换。他说中间，不是 OK。换个 pose 好。好，看一下每一位大哥都看一下，这样子哈。左边。中间，好，来右手边 ，OK， 来再来下一位，就是我们的老师，耶、yeah, ，欢迎我们的星座专家，我们的爱丽丝老师。哦，老师今天穿的也是520的装扮的，啊，老师中间一点，对，好，然后后退一小步，好。好，来看中间。好，再来，我就准备 cue 那个双人枕头组了。情侣档啊。来中间，好，右边。来中间。中间。好 ，OK， 谢谢老师。再来下一位是我们的那个情侣组，让我们欢迎福燕还有小杰。哦，他们算同住家人呐、啊，哦，可以免隔。情侣档。OK， 好，来后退一小步。退一小步哈。好，看中间哦。右边，来一起看先右边，右右好，视线统一，从右手边一起看起，好，再慢慢转中间，好，中间还有第二排，好，看一下，好，再来慢慢转左手边，来这里，来这里。好 ，OK， 那我们就再请两位把口罩也戴上。好，那再次请我们所有好朋友们一起来到，再次回到我们的现场，所有的艺人好朋友一起来。口罩都一样吗？对对对，口罩就戴上。哎、欸，对哦，连口罩都一样哎。我跟你的也一样。我们的也是一样，因为我们今天就是讲好要戴一样的口罩。是啊。好，那接着呢，我就再请我们的工作人员帮我们把这个手拿牌、号召的手拿牌跟标语就直接。发给我们每一位艺人好朋友们，再拍一张大合照。来来来，好，很可爱。好，我们视线统一，先看正中间。拍得下吗？出来一点。你要出来一点，你要出来一点点。欣慰的，对对对。好，欣慰的身高非常高，这样看起来有那个高低差。子璇刚好那个空洞就补上那个牌子，看起来好像就背短啊。好 ，OK 哈，来，我们视线再统一看一下正前方中间，正前方中间，好，看一下那个举手的那一位，好，好，往右边一小步，好，好，往右边一小步，好，不要逼我了，再逼我就穿墙了，还外挂，好，来草原，稍微，好，草原再靠近，好，草原，老师单身哦，带你离婚了，不要太靠近。者都面临到很多正在生活上的一些日用品啊，还有食物啊，甚至还有一些清洁用品、快筛等的东西，他们都一直有一个缺乏的问题啦，所以今天才找到大家一起来帮忙做号召。草原是红星智慧最好的朋友，
出钱又出力，先讲几句话。哦，因为现在疫情也爆发了嘛，就是又在爆发，然后其实对于很多的居家隔离的家庭，然后包括很多弱势家庭，其实是蛮辛苦的啦。所以也希望透过这次的号召，能够就是替红十字会能多募到一些，不管是物资还是这个爱心捐款，那对于这些家庭的帮助都是蛮多的。对对对，也是希望大家一起动起来啊，动起来。哎，那再来我听听看，老师有什么建议要跟大家分享？对，老师就是走疗愈系的，哎呀，所以我们最关心什么？其实我们第一线的工作人员是最辛苦的，因为现在疫情期间，我们又有时候要用视讯关怀，对不对？好，然后所以呢，我们最担心社会上现在如果说疫情这么严峻的在爆发当中，谁最需要被关心的？就是一些失智啦、失忆啦，哈，这些失孤的老人、独居老人，万一他染疫了怎么办？在家里没有人照顾。哦，所以说我们这个居家照顾的这个照顾的专员就非常重要，对，他们就是不畏这些畏惧哦，也一定要呢到这个第一线，然后呢及时的去做关怀跟发放这些物资，是，好，所以说这第一线的人员是值得我们要好好的帮他加持加油。你知道，的确不是只有那个在被服务者、被照顾者，他们是有需求的。是的，其实第一线的工作人员呢，不管是社工、居家照顾服务员。他们也是每天冒着染疫的风险，没错。因为如果他们自己不小心确诊，搞不好会影响到这些弱势家庭跟长辈，这样子。是。对，所以这个也是要值得肯定的。是的。子璇是快筛都买到了嘛，对不对？但是会不会觉得快筛有点贵？对，快筛蛮贵。蛮贵的哈、哦，所以啊，因为快筛很贵啊。但是这些弱势家庭都不见得买得到、买得起，哦，都很需要。有大家如果真的有多余的快筛可以捐给这些家庭，不然你看五支快筛如果一支180，哎，对他们家一个月来讲，如果有四口，就多很多钱，超多多少钱？一家四口，一支快筛180，一个月要花多少钱？900块，你看900块，搞不好就是两个孩子一个月的营养餐费了。你看子璇现在来号召是最适合，因为他最需要营养嘛。好，那再来看比熊有什么要呼吁的？是因为像蛮多人就是比较弱势家庭，他们比较没办法去工作，那一隔离就在家里，就是好几个人都不能出去。哇，讲到心声了。对。对。你自己也有身边有朋友有这种经验，身边蛮多朋友，然后他们会很无助。那这时候我们今天站出来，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就是互相帮忙，就是帮助需要帮助的人，然后尽一份力，不管是出钱还是出力都可以，然后大家可以一起来做这件事情，让这些人不会觉得然后无助，而是觉得哎，这社会是满满的温暖的爱。也对。如果比熊，如果是你啊，如果你自己一个月里面如果有7+7，有14天不能工作，你会少多少钱？会想哭。对啊，都是因为在如果说真的被隔离，你只能叫外送。对，就是、叫外送很贵耶。对啊，很贵。14天下来，其实那个开销真的很可怕。你家有几个人？8个。8个不得了哎。对，就很可怕。啊、其实8个一个家庭里面有8个，对于很多弱势家庭来讲是很常态的事情。对你看，如果一餐要叫8份外送，3餐就要叫24份外送。一份100块草叶，一天要花多少钱？数学全部问你。2400块。对，而且不是每个人都可以买保险，所以没有这个保障的情况下，不知道该怎么办，那只能透过我们。你知道很多弱势家庭是没有钱去买保险，对，他们连那个快筛子试剂啊这种东西都，对，劳健保都不理解。对。对。好，所以刚刚比熊已经讲出了，就是如果遇到这确诊啊，或者是在居隔的过程当中，这些失业的状况怎么办？没有办法工作，那新会呢？你想唱歌是不是？我以为你要用唱的。新会觉得呢？反正在这个非常的实习呢，就是我觉得我能尽什么力帮忙的，我就会尽全力去配合，然后希望全世界能够一起度过这样子的一个难关，然后尽量不要出门就不要出门。对，
对，我现在都已经为了这件事情，然后搬到山上。现在已经住在山上了。我现在已经住在山上了。所以下个月再问你的时候，是不是住海边？对，有可能。玩很大这样子。以后住海上。哎呀。海的上面。对对对，就大家加油。好，那再来是我们小优。好的，因为其实刚刚那个讲到居家隔离这件事情，我蛮有感的，因为我前阵子就是有自主居家管理，然后呢，不夸张，就是一下就掉七个工作。然后在家里都快得忧郁症。七个工作让你少多少钱？哦，好，要不要就福报一下？要实报啊？对啊，上次我问西小瓜，他跟我说他就一个月少了大概20万这样子。哇，西小瓜一定有广报哦。不是，因为他校园主持这么多，哦、所有校园现在连学生都没在上课，他还主持什么？真的，对，所以其实连我们的就是生计都受到很大影响。那其实很大的问题，就像最近新闻在讲的那个停课的事情，是因为现在其实很多的中小学也在想说，哎，那这些学生们去上课，染疫的风险更高。但是你们想想，如果弱势家庭的儿童他们被停课了，对，在家要远去上课，是第一，他们没有电脑。对，就是其实连我们都觉得电脑很贵了，何况是弱势家庭呢？我跟你讲，不止电脑，手机嘞。手机，对他们可能一个家庭。你以为每个弱势家庭孩子都有一只 iPhone 吗？没有，是没有的。是，所以我觉得在这部分，可能我们这一次呢，如果能帮忙，大家可以一起来帮忙。如果他们今天有这个电脑的设备，就可以赶上进度。要不然，其实这一波疫情，可能弱势家庭的儿童会在学习上更困难。对，草原就不是有捐电脑，那草原电脑里面那个低潮可能有很多游戏，游戏要扫不动，都是游戏，对，都是游戏，他电脑里面都是游戏，然后小朋友就没办法上课，都那个，然后不小心就去玩游戏，对对对，稍微紧张了好，那再来小杰，我觉得我们现在还可以正常的在外面工作啊，或者是出来吃得到东西，然后就是可能甚至于在家里外送员可以送到家。我觉得都是满满的感谢，因为如果不是这些服务业的大家，或是工作人员，或是外送员、医护人员的努力，我们是没办法好好的在维持我们的健康跟知足快乐的生活。是，所以就是想要跟大家说声谢谢。然后在我们日子还过得下去，虽然收入真的减少了不少，但是我觉得至少我们还过得下去的时候，我们要更关注的是，我们都已经快过不下去了。对，更何况是本来就过不下去的那些人，那就更过不下去了。所以我希望，就大家还是有能力，就是哎，可能10块、20块，甚至100块，我觉得都好，不要有压力。但是你愿意付出，就多一个人有吃饭的权利，跟继续上课，或者是快筛去把握自己健康的权利。甚至是不要去抢买快筛了，对，真的是就算有多余的哦，自己用到上面它其实有保存期限，对啊，是可以捐出去给别人这样子。是，好，好，好，被查到了，刚好我们也要讲完了，不好意思啊，我们刚好结束了，谢谢。好，那大家都呼吁完毕了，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进行拍照的时候了。那我们先请所有的人在一张大合照。没有拿东西的，对。我在后面先出来，能出来。我挡住我们的，很棒，来，拍照。哎，可以站着，没关系。好。紫璇蹲下，其实也蛮有趣的。来看这里哦，看空间。但是你们在这里。紫璇说他太高，他挡住草莓。哈哈。左边。老。金伟老师帮我比一个大的爱心。好。好，来一起看前面。左边，谢谢。来，右边。来，回到中间。
请我们。